究竟是什么样的一部科幻片，能把现场的观众恶心到呕吐不止，甚至还有人吓到当场晕厥不省人事？又是怎样的一部恐怖电影？即便被删掉34分钟的恐怖镜头，依然是科幻恐怖电影中最恐怖的存在。故事发生在未来的2040年，地球的科技高度发达，星际航行已经成为了现实。成功在火星建立殖民基地后，不满足于此的人类又建造了一艘目前为止最先进的宇宙飞船新领域号。它的任务是冲出太阳系，探索宇宙更深处。但在经过太阳系最遥远的海王星时，飞船却彻底失联，突然消失在了茫茫宇宙中，成为了有史以来最严重的太空事故。时间来到2047年，一艘名为侠侣号的救援飞船突然接到了一项秘密救援任务，目的地正是前往海王星。飞船上一共搭载了7名船员，其中1人还是制造新领域号的总工程师威尔。由于情况十分紧急，船员们还没来得及了解此次任务的具体内容，就在船长的命令下匆忙地进入了休眠舱。经过56天的漫长航行，飞船终于来到了海王星附近。等所有船员醒来后，船长这才把大家叫到指挥室，让威尔说出他们此行的真正目的。原来在出发之前，地球太空总部在海王星附近收到了一段神秘信息，经查证，该信号正是来自消失7年之久的新领域号。当初在新领域号出事之时，总部对外宣称是由于反应堆发生故障才导致的事故，但事实并非如此。因为作为目前最先进的宇宙飞船，新领域号拥有最新研制的引力推进器，已经能够实现真正的超光速行驶。这种超光速行驶并非由飞船完成的直线行驶，而是通过引力推进器制造一个虫洞，从而将空间折叠完成时空跳跃。其实新领域号的任务也不单单是为了飞出太阳系，更重要的是为了测试能不能实现空间跳跃。可没想到第一次打开虫洞就出事了。如今新领域号再次出现在消失的地方，他们必须搞清楚消失7年的飞船到底去了哪里，以及船上的船员们是否都还活着。但就目前来说，情况并不乐观，因为总部接收到的那段信息还夹杂着疑似船员们凄惨的哀嚎。众人听后顿觉毛骨悚然，可一旁的船员却听到了不一样的声音，里面好像有一段拉丁语，翻译过来的意思是救我。就在所有人疑惑之际，飞船的警报声突然响起，大家立刻回到各自的岗位。原来是他们的飞船已经到达了海王星上空，并且雷达也已经成功锁定了新领域号的位置，就在下方的电离层中。可在接近目标的途中，飞船却遭遇了强大的气流。经过一番剧烈的摇晃后，一个庞然大物赫然出现在眼前，飞船立刻紧急刹车，这才避免了与其亲密接触。而这个庞然大物正是消失7年的新领域号。从远处看去，它就像是一个巨大的十字架，长长的走廊连接着动力舱和驾驶舱。等侠侣号稳稳地停在新领域号后，副船长随即开始对飞船内部进行扫描。虽然船身看起来保存完好，但引力装置和暖气系统都已经停止工作，舱内的气温非常低，正常情况下不可能有幸存者。可奇怪的是，当副船长使用生命探测器进行扫描时，却在船舱里的每个角落都隐约发现了微弱的生命迹象。为了尽快搞清楚里面到底是什么情况，船长立刻下令登船调查，由他先带领2名船员进去探路，确认安全后，其他人再跟上。随后圆形通道缓缓伸出，成功与新领域号连接了起来，而3人也穿上太空服，顺着连接通道走了过去。当舱门被打开的那一刻，一股寒流迎面袭来，跟刚刚扫描的情况一样，这里没有重力，并且温度极低，到处都是冰晶和漂浮物。由于3人所处的位置刚好是动力舱和驾驶舱的走廊中央，所以船长决定分头行动。机器工程师贾斯汀去检查动力舱，船长和女医生则去检查驾驶室。途中，船长注意到了一个奇怪的装置，这是一种威力巨大的炸弹，一旦遇到紧急情况，就可以直接将走廊炸掉，从而单独使用驾驶舱进行逃生。很快，船长就来到了医疗室，但这里依然没有任何生命迹象，倒是一个突然飘过来的手套，把船长吓了一跳。此时，女医生在指挥室发现了一些血迹，在威尔的指挥下，她成功找到了飞船的航行日志。可刚把光盘拔出来，身后就飘来一具飞的尸体，女医生顿时被吓得魂不附体，因为这具尸体竟然被挖去了双眼，身上更是没有一块完整的皮肤。很难想象这名船员生前到底经历了什么。而此时另一边的贾斯汀已经来到了动力舱门口，他将舱门打开后，映入眼帘的是一个旋转的走廊。根据威尔所述，这是一种用来防止干扰磁场的特殊设计，但在贾斯汀看来，这更像是一个绞肉机。当最后一扇舱门被打开，贾斯汀便来到了飞船的核心位置，也就是威尔引以为傲的引力推进器。实现空间跳跃的虫洞就是他制造的。可就在贾斯汀缓缓靠近时，引力推进器却突然停了下来，外面的3个磁环重叠在一起，通信信号似乎受到了某种干扰，导致侠侣号与贾斯汀失去了联系。接着耀眼的白光一闪而过，眼前竟出现了一道黑乎乎的传送门，传送门似乎散发着某种魔力，让贾斯汀忍不住伸手去摸，不料下一秒悲剧就发生了。感觉不对劲的队友想要去救，但更加可怕的事情却紧随而来，一股巨大的能量瞬间喷涌而出，顺着走廊一直蔓延到了整艘飞船。不仅驾驶室的船长受到了波及，就连侠侣号也未能行。
恐怖的能量结束之后，船员老黑第一时间就来到动力舱救人。老黑用力将贾斯汀拉出来，发现他已经彻底失去了意识。同一时间，在控制室的女医生也成功恢复了飞船的重力装置和暖气系统。好在新领域号并没有受到太大的冲击，反倒是侠侣号受损严重，船体被切开了一个长长的口子。空气还在不停地往外泄漏，想要修好需要花费很长的时间。眼下情况危机，在明知道新领域号有危险的情况下，船员们也不得不选择登陆新领域号，而这也将是他们噩梦的开始。可他们刚登陆新领域号，就遇见了新的问题。由于这艘飞船的二氧化碳清除器发生故障，即使换上侠侣号的二氧化碳清除器，空气也只能维持短短的20个小时。在此期间，他们必须修好侠侣号，否则这里将成为大家的坟墓。而贾斯汀虽然捡回一条命，但却陷入重度昏迷不省人事，能不能醒过来都是一个未知数。将他救出来的老黑亲眼看到引力推进器从液体传送门恢复成了固体，可威尔却表示不可能，除非刚刚已经打开了虫洞，但引力推进器压根就没启动，更何况引力推进器也不能自行启动。威尔认为是老黑出现了幻觉，而作为自己的得力手下，船长当然相信老黑的话，他要威尔做出解释。没办法的威尔只好带他们来到动力舱，向他们解释引力推进器制造虫洞的过程。当外围的3个磁环重叠在一起，才会制造出一个虫洞，飞船就可以利用虫洞去往宇宙中的任何一个地方。普通飞船需要1000年到达的星球，这艘飞船只需要1瞬间。而在没有人为操作的情况下，引力推进器绝对不可能打开虫洞。可尽管威尔保证自己的设计不会出现问题，但船长还是下令将动力舱进行封锁，任何人不得擅自接近，毕竟他们刚刚的确遭到了不明能量的袭击。然而即便如此，怪事依然在不断发生。在医疗室的女医生突然听到异常的响动，当她拿着刀子缓缓接近，掀开病床上的帐篷时，惊讶地发现里面竟然是自己的儿子。他的双腿已经严重腐烂，看到这一幕的女医生顿时悲痛不已。幸好一名队友及时赶来，当他缓过神来后，这才发现一切都是幻觉。而同样的事情不止发生在女医生的身上，正在对飞船进行检修的威尔也突然看到了自己死去的妻子，在外面等待的船长更是看到了一个浑身被火焰包裹的男人缓缓浮出水面，而这个男人正是他曾经出事的船员。种种奇怪的现象让众人开始感到不安。一个人出现这种情况可以说是幻觉，那么几个人同时出现这种情况就说明飞船确实有问题，而且他们看到的画面都是各自内心深处最痛苦的回忆。有的人虽然没看到，一样能感觉到新领域号非常邪门，但坚持相信科学的威尔却依旧认为他们是吸入过多的二氧化碳所产生的幻觉。现在不管是什么原因，船长都不想继续待在这艘飞船上，于是决定亲自去帮助队员维修好侠侣号，然后立刻结束任务离开这里。途中副船长急匆匆地找到船长，说出了自己的新发现。生命探测仪的读数显示飞船上的生命迹象越来越强烈，这些生命迹象显然并非来自幸存者，因此他猜测这艘飞船似乎本身就是一个生命体，而因为他们的到来触发了飞船的某种防御机制，这才导致他们相聚出现了幻觉。船长当然不会相信如此离谱的言论，然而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医疗室的女医生突然发现，本来躺在病床上的贾斯汀竟然不见了，她急忙跑到指挥室告诉其他人，谁知下一秒舱门就遭到了一股神秘力量的袭击，众人顿时惊慌不已，只有威尔面无表情，好像被什么东西控制了行动，准备去将舱门打开。幸好副船长及时上前阻拦，同一时间外面的撞击声戛然而止，威尔也立马恢复了正常。可他们刚松一口气，又发现气锁舱被人为打开，三人急忙跑过来，这才发现原来是消失的贾斯汀，他将自己锁在舱室里，弄坏了里面的开关，准备打开最外面的舱门。在副船长修理开关的同时，女医生也开始对贾斯汀进行劝说，但此刻的贾斯汀双眼无神，表示自己看到了可怕的东西，说什么也不愿意开门。随后在众人震惊的目光中，贾斯汀毫不犹豫地打开了外面的舱门，瞬间的压力差直接将他吸入了外太空。虽然在即将爆体之前，在外面维修飞船的船长又将他推回了飞船，但贾斯汀的情况已经非常糟糕，身体的多处血管爆裂开来，好在经过一番抢救，他勉强保住了性命。众人将贾斯汀放进休眠舱后，发现新领域号的氧气已经只够维持4个小时。为了搞清楚之前的船员到底都经历了什么，船长命令医生赶紧修复好航行日志。而就在所有人离开之后，会拉丁语的心理学家又找到船长。原来在经过反复研究那段收到的信息后，他发现自己最开始的翻译出现了错误，里面的拉丁语并不是救我，而是拯救自己。最后一段话则更为诡异，翻译过来的意思是脱离地狱。他开始相信副船长的推测，或许新领域号通过虫洞去到了一个宇宙之外的恐怖世界，把什么不干净的东西带了回来。From hell. You don't believe in that kind of stuff, do you? Whoever sent that message, he sure believes in hell.
不久之后，医生和副船长终于修复了新领域号的飞行日志，但里面的内容却让人毛骨悚然。船员们发了疯的用各种方法自相残杀，那画面要多残忍有多残忍，要多血腥有多血腥，恐怖程度简直堪比人间炼狱。据说被删掉的34分钟恐怖镜头就是这种画面的加长版。这样看来，被删掉也在情理之中，因为光看这几十秒的画面，我已经感到了不适。为了防止同样的悲剧发生在自己身上，船长立刻下令马上撤离，所有人都开始行动起来。可威尔却并不打算离开，并且试图阻止船长。在船长表示要炸掉这艘船后，副船长惊恐地发现生命探测仪的读数正在飙升，似乎是新领域号得知自己即将毁灭做出的反应。同时，威尔也突然变得有些不对劲，嘴巴里还说了一些奇怪的话。You can't leave. She won't let you. You just get your gear and get back on the Lewis and Clark, Doctor, or you'll find yourself walking home. I am home. 此时，医生和飞船驾驶员正在回收二氧化碳清除器，可就在他们准备离开时，医生却再次出现了幻觉。他看到自己的儿子一闪过，或许是对死去的儿子有愧疚，又或许是太过思念儿子。医生又没能抵住诱惑追了上去，但这一次就没那么幸运了。当他追着儿子来到高处，没注意脚下，一不小心就掉了下去，几十米的高度差直接要了医生的命。没过多久，威尔也来到了这里，可他刚发现医生的尸体，自己也再次陷入了幻境。在幻境中，威尔看到了自己因为工作而忽略的妻子，需要陪伴的他慢慢患上了抑郁症，最后在绝望中选择了自我了断。当幻境消失之后，现实中的威尔竟然不受控制地挖掉了自己的双眼。老黑好不容易修好侠侣号，告诉驾驶员准备离开，驾驶员却看到威尔出现在飞船上后又立马离开，意识到飞船已经被动了手脚，他连忙联系了走廊上的船长。这时船长也刚好发现走廊上的炸弹少了一颗，显然威尔在侠侣号上安装了炸弹。得知情况的驾驶员立刻焦急地寻找，然而当他找到时已经晚了。驾驶员当场被炸死，飞船外的老黑也受到了波及，眼看自己就要被抛到外太空，机智的老黑果断打开氧气，利用氧气的推力又折返了回去。缓过神来的船长立刻将此事告诉心理专家，并且叮嘱他一定要提防威尔。没想到刚转身就迎面撞上了对方，最后心理专家非常凄惨，被威尔放在病床上活体解剖。赶来的船长看到这一幕，再也抑制不住内心的愤怒，他直接来到武器库拿了一把武器，准备亲自干掉威尔。船长一路找到指挥室，在这里发现了陷入昏迷的副船长。可当他将副船长叫醒后，转身却发现地上的武器不见了，正要离开就发现了坐在驾驶位的威尔，手中还拿着他的武器。看到威尔没有眼睛的样子，船长顿时感到震惊不已。然而威尔却表示自己要去的地方不需要眼睛，并且还说出了新领域号消失的7年都经历了什么。原来新领域号打开的那个虫洞，让飞船到达了一个宇宙以外的世界。这个世界没有任何秩序，有的只是无尽的杀戮、暴力和混乱。进入虫洞之前，新领域号还是一艘普通的飞船，但出来后就被赋予了生命。话音刚落，威尔就启动了引力推进器，准备带着所有人再次进入那个世界。副船长试图趁机搞偷袭，却被威尔反手抓住，狠狠地丢了出去。看到对方手中的武器，船长也不敢轻举妄动。这时老黑刚好返回，兴奋地朝里面的人求救，不料威尔却直接对准他扣动了扳机。可怜的老黑再次被抛向外太空，巨大的吸力也将威尔自己吸了出来。关键时刻，船长抓住一根绳子，拼命地从指挥室里爬了出来。在他的帮助下，副船长也捡回一条命。当舱门关闭那一刻，两人总算松了一口气。只是让他们没想到，命大的老黑又从另外一边回到了飞船上。但危机并没有就此结束，飞船的引力推进器已经启动，要不了几分钟，他们就会跟随着飞船去往那个可怕的世界。眼下唯一的办法就是按照威尔之前所说的方法，直接炸掉中间的连接走廊，将飞船一分为二，他们则单独乘坐驾驶舱进行逃生。事不宜迟，三人立刻分头行动。老黑和副船长留在驾驶舱，负责向地球发送求救信号和准备休眠舱；船长则负责去启动走廊里的炸弹。计划虽然完美，可过程却异常艰难。拥有了生命的飞船显然不会轻易放他们离开，开始使用各种方法进行阻止。首先是容器里的水突然变红，接着瞬间爆开冲向副船长，但好在两人都没有受到太大的影响。随后便是船长在启动完所有炸弹后，又一次看到了不愿意回想起的幻境，那个被他曾经抛弃葬身火海的队友出现在面前，喷出火焰对他展开了疯狂的袭击。船长就这样被逼到了动力舱，动力舱的舱门彻底关闭，把他困在了这里。当他转身看向身后时，发现身后的引力推进器也被烈火吞噬，而那个燃烧的队友又出现在面前，但他的样子却变成了威尔。很快3个磁环重叠在一起，这说明虫洞即将被打开，而船长也早已做好了赴死的准备。知道逃生无望的他直接按下了手中的引爆器。
剧烈的爆炸顺利将船体一分为二，驾驶舱带着幸存的副船长和老黑朝宇宙中驶去，而虫洞也在此刻被打开，将周围的一切都吸去了那个可怕的世界。这一幕被驾驶舱的老黑两人目睹，接着他们便进入了休眠舱等待救援。不知道在宇宙中漂流了多久，一架飞船缓缓接近，地球的救援队总算发现了他们。副船长首先被放了出来，可当救他的人打开面罩，出现在面前的竟然是威尔那张恐怖的脸，这可把副船长吓坏了。好在刚刚似乎只是一个噩梦，然而真的只是一场梦吗？或许他们仍处在幻境中，没有逃脱来自异世界未知生命体的掌控，只是他们根本没有察觉到而已。